这个男孩居然任凭一只毒蜘蛛在自己的脸上肆意的爬行，只要稍有不慎，他随时可能丧命。很快，蜘蛛就爬到他的领口，但男孩依旧纹丝不动，因为此时树下还有一只凶残的野猪在守着他。过了一会儿，野猪远去，男孩小帅才从树上下来，不料这正中野猪下怀，野猪直接向小帅狂奔而来，小帅拔腿就跑，却被脚下树枝绊倒，脑袋磕在石头上，顿时眼冒金星，无力爬起。下一秒，野猪追来，小帅当场晕倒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小帅缓缓睁开眼睛，眼前是杜马和小黑，自己竟然没事，原来是小黑救了他们。次日，小帅为之前丢下小黑道歉，小黑没有怪他，并表示他曾真的想过卖掉杜马，为此他很内疚。现在他决心帮助小帅将杜马送回草原。这次他们都敞开心扉，把彼此当作真正的朋友。小帅把身上唯一一卷钱拿出来送给小黑，表示感谢。小黑几番推辞，最终在小帅的强烈要求下，他把钱放到了空瓶子里，并把自己之前淘到的宝石送给小帅，作为友谊的象征。于是他们乘船继续前进，远处的村庄就是小黑的家。他邀请小帅去做客，突然一片白茫茫的东西向他们席卷而来，这是蛇蝇，一旦被它叮咬，将患上昏睡病。小黑知道大事不妙，直呼小帅掉头快跑。然而蛇蝇的速度太快了，很快他们就被团团围住。为救小帅，小黑掏出衣服将小帅全身裹住，并用自己的身体挡在小帅外面。小帅毫发无伤，而小黑被蛇蝇包围，他暴露在外的皮肤挤满了蛇蝇。小黑患上了昏睡症，他已无法继续前进。祸不单行，他们又被山上的狮群盯上，想要赶走狮子，只能生火。偏偏这个时候电闪雷鸣，大雨倾盆，树枝全部被淋湿，根本无法引燃。关键时刻，小黑把瓶子里的钞票全部拿出来，点燃了柴火。钱可以再挣，但命只有一条。火光成功将狮群逼退。然而此时小黑已经坚持不住，他的手和脸全部发肿，整个人呼吸困难，昏睡了过去。小帅想起附近就是小黑家，他把杜马拴在树枝上，冒着被狮子吃掉的危险，一个人跑去找村民求助。幸好小帅成功找到村民，回来时却发现杜马不见了。但是救人要紧，他只能跟着村民先回去救小黑。经过一夜的救助，小黑得救了，并和妻儿团聚。看见小黑康复，一家团圆，小帅便安心出去找杜马。不远处，他发现了杜马的身影，而此时的杜马身边出现了别的同类。原来昨晚小帅走后，杜马担心小帅的安危，便挣脱绳子跑去找小帅。路上果然有狮子在追小帅，杜马就跑过去把狮子们引开。杜马带狮子们在山洞里兜圈，最后在草原深处成功甩掉狮子，摆脱了狮子的杜马独自在山顶休息。他发现对面竟然有同类，而同类也发现了他，他们激动地跑到一起，跳起来欢迎彼此。在同类的帮助下，杜马第一次成功捕到猎物。远处的小帅坐下来，耐心地等待着享用猎物的杜马。他内心十分复杂，他舍不得杜马，但是他明白杜马已经重拾野性，他属于这片草原。饱餐后的杜马找到小帅，抱着他的头又亲又舔，他好像也明白这是他与小帅最后一次亲近。最后小帅摸了摸杜马，正式和他道别。起身离去的小帅没有回头，伤心的他只能掩面痛哭，而杜马呆呆地趴在原地，眼角不禁流下了眼泪。告别了杜马和小黑，小帅回到了家，终于和母亲团聚。这趟旅程让小帅明白，生命会流失，但爱永远存在。